北台湾高温上看35度，天气依旧晴朗，但第8号台风玛利亚逐渐靠近。美国太空总署也公布了一张卫星照，玛利亚的台风眼清晰可见，已经开始收缩，直径缩小，进入眼墙置换，形成双眼墙。通常重整完后会再扩张增强。台风的一个中心呢是比较靠近台湾那个北部海面的一个情形所以气象局也针对最新的路径发表就是发布海上台风警报的几率是比较高的那最快时间点可能就是落在礼拜1的一个晚上。就因为台风路径往南收，气象局预测最快在9号晚上发布海上台风警报，10号上午有机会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到了11号是最接近台湾。那天气的一个影响主要是以北台湾为主甚至从10号开始就会有一些风雨的现象到11号的话尤其是在上半天风雨是会比较明显的。未来天气可能开始降雨，10号开始北台湾会有间歇性下雨，11号北台湾风雨大，桃竹苗豪雨之外，中南部也会有大雨发生。玛利亚来势汹汹，提醒民众千万不能掉以轻心。3新闻真信群青台报道。